来之后，身体是往下蹲一点的，然后右手先起，绕一下，放在这个额头上方，然后再蹲下，左手绕一下，放在嘴这里，身体往左边转，手上动作是放下来，交叉，伸向左边，带上腿一起，右脚也往左边伸出，然后右手往右边走，拿到这里的时候，右手绕一下，往右边，这边往下，这边往上。这个时候其实很明显了，做到那个歌词开始唱的时候，右脚拿到左脚后面，身体往左边弯曲，右手往上抬，左手往下。接下来是一，就是手握拳，脚出来。二，这个时候是脚拿到这里来，这样垫着脚的。第二下是左腿扣过来，左手握拳靠过来，然后这个时候的重心是在左脚上面的，身体往后倒，然后是这个双手这样绕，身体跟着绕，然后是这个时候是重心是在右脚了，是身体蹲一点，绕到这里顿一下，再往右边绕，往右边绕到这里之后往下蹲。我们做了这个之后，我们这个左脚先走一、二，然后退，连起来，就是这样子的。然后左脚先往后，然后右脚跟着拖过来，就是这种拖过来。然后手是这个手在前面往下压，掌心朝前，左手在后，手背朝后，这样。然后是这个左手手上动作是张开，在面前画一下，头跟着手，出这个手头的是右脚往前定住，然后左手绕到身后，左脚绕到右脚的后面转圈，转到正面之后，左手指尖这样戳着肩膀，右手也放在这里，感觉就是抬着东西的，就像抬着那个祭祀的东西的那种感觉。退，出手出脚，转圈，好，手拿到这里抬住，然后走。先是右脚走到左前方，然后左脚走到右前方，然后右脚走到右后方，左脚走到左后方，转到侧面，手画一下，再画一下，又是手和头一起，这个手是手背朝前，然后跟着头歪一下。